英邦、陶邦、圆梦等熊熊回国后的第一个中秋节，祝熊熊们中秋节快乐，也祝大家中秋快乐，阖家幸福平安，但愿人长久，千里共婵娟，祝你们万事如意，心想事成。蔡姐和九妹一起祝大家中秋笑开颜，开心快乐总无限，愿大家能够团团圆圆，阖家美满，祝大家心随月圆，步步好，愿你笑脸如鲜花常开，祝大家人缘家园，业顺事兴。二顺一家祝福大家人团家园，事业圆圆圆满满，事业有成。还有好多熊熊们的祝福，就由一们再写在评论区吧。等一等，我知道你很急，但你别急。对了，还有我们的花宝和叶少可不能忘记，祝大家朋友之心，爱人之心，生活随心，祝大家花好月圆有福缘。也希望这些祝福能够降临在熊熊们身上，大家节日快乐，团圆的日子里在一起快乐的看熊熊们吧。